大家好，我是师兄。这个蓝雀又被投诉了。我不在的时候，如果有陌生人过来，它就会去攻击。这个比狗还要凶。它现在还只会去树上吃水果，那个没见到它抓虫子吃。有老铁说最好把它关起来养，但是我这边没有那么大的笼子。这个养鸽子的笼子不好关啊。我就里面放了一些小鸡饲料，它自己白天饿的时候会回来吃。像这个笼子上面都是空的，那个黄鼠狼和那个大老鼠很容易就爬进来了。如果有那个陌生人来这边的话，这个蓝雀就会攻击了。比这个小黑狗还要凶啊！这个小黑狗不管谁过来都不会叫的。那个蓝雀发出那个警报声，它还只会跑。这个孔雀笼子前面这个位置是不能随便站人的，除了我，不管谁过来都会被攻击脑袋。经常有人过来看我养的动物都被攻击了，除非我自己站在这里。这个鸟真的有点凶的。可能是还不饿，一条虫子都还没吃掉，又去藏起来了。觉得它是舍不得藏起来的这些食物，才不跟那个野生的飞走的。大家觉得是不是？它这个记性非常好，看到我拿这个牙签捅出来，就知道有虫子吃。其他的都还好，就是太凶了。不要再去攻击人了，要不然别人一巴掌就把你给盖挂了。